号称22楼三观最正的小白兔居然被爆出未婚先孕，刺激大的我都坐立不安了，好不好？现代人有必要为这种事情大惊小怪的吗？你没有大惊小怪，那你刚才指责我说我龌龊窥探隐私，不是你惊慌失措下的失语，而是你本来就这么想的，对吧？一向规律，这个月还没来大姨妈吧？你窥探我隐私，龌龊。楼下北门药店24小时营业，应该有验孕棒。你怎么知道那么清楚？你常用啊？不要以为朱姐厚道不跟你计较，你就可以不用道歉，蒙混过关。